这种出力不讨好的活，估计大家都干过。人家只是让我看一下这个是好是坏。这是一个客厅 LED 灯的电源适配器，输出直流132到206伏，240毫安。这3个电容看里边高温皮已经开裂了，看到吗？咱们先通电试一下。接的是维修插座啊，直接开。现在已经通电了，测两枚输出。现在再次通电，测一下这个电容上有没有电。电容上都没电，220伏，200伏，这是220伏。通过这个保险，这是个保险啊，咱们看一下保险这边有没有。看电压0，说明保险是断的。250伏3.15安。测一下电容，电容标称是400伏22微法，这3个是并联的，那就是66微法才对。咱们测量一下，60微法，还凑合。这下边二极管啊，应该是整流桥部分，我测第一个应该都有问题。看，接传了。假如我放到蜂鸣档，它就会响。看，把这个电容按规电容拆掉，才能看到下边二极管啊，拆掉，因为它挡住了。按规电容看坏了，整流桥4个二极管就行了，它8个应该是并联的，为了提高功率嘛。二极管档直接测量，这坏了，这也坏了，这也是坏的，这4个都坏了。这4个应该，这个没事，这4个都有问题啊。这玩意儿没必要修啊，你看这都老化成这样了。其实没必要修啊，买一个新的也不值多少钱。搞维修的都是这样啊，就想知道换了这个4个二极管能不能好，咱们就试一下。直接用这个镊子电墙二极管档测量，这个是好的，压降 0.68伏。这个就不对了，看显示是多少欧，并且还响。这个也不对啊，10欧。这个也不对，拆下来的4个坏3个啊。再次测量剩余这几个都是正常的，直接换4个上去啊。保险用焊锡给它短接，接到维修插座上测试一下。如果短路的话，上面灯泡会亮啊，不亮就说明没短路。直接测量300伏295，这是对着的啊，有了。再测输出端，哟，正常了。断下电再开一下。因为它这个是可以调光的嘛，哎，这一路就没有电压了，看这一路，这路还有，看来就是二极管整流桥上二极管坏了之后，把保险给搞断了。另外这个也烧坏了，0.1微法，换上一个保险和安规电容。我没有这种电容啊，这种电容我那个装不上去，把这个电容都换掉才好呢。输出端是400伏3.3微法，咱们测一下。这毫法3毫法，这不对呀！把这几个电容全部拆了看一下，3.3微法，没容量了啊！什么玩意儿都坏完了。再测一下这几个啊，这没容量了，9点多纳法，再换一个，700多纳 P 法也不对，30纳法，这都坏了啊！这个板上有几个4.7微法的400伏。拆了装到它那上面，测一下拆下来的4.7微法电容，4.6，地址0.02，这个可以。另一个也是4.6 4.3，这几个电容换掉最好，但是我这儿这个不行啊，装不上。看400伏22，这个体积不一样，装不下。拆一个测量一下，刚才测量3个60微法，应该是人家这个电容还是可以的。好，拆一个腿测量一下，20微法，地址0.08，可以啊，这就不换了啊。套个热缩管，不然它下边都是零件。热缩管已经缩好了啊。测一下输出，正常的啊，这边正常。测的电压高是正常的啊，这是空载，带载它就低了。这个芯片用的是
2958，这是串联型的电源，这是个电感，4个电感就是4路的输出啊，中间是共用的，这一路2路了吧，这边又2路，一共4路。这是换下来的，由于这个整流二极管坏了之后把保险给烧了，这个也是坏掉了啊，这个电容是年头长了，失容了。像以后遇到这种情况，除非自己家的你想修一下，这个没有维修的价值啊。因为我看网上全新的才20-30块钱嘛，所以说这个不够功夫钱。好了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